可是真的很好玩呢，演唱会怎么那么好玩？那鱼太好看啦！有史以来我唱大鱼的时候，大家忽略了我。有没有人来救一救变魔术的时候的我啊？我真的好无助哦。怎么会做到每一个魔术都穿帮呢？但是我们奇迹时刻重点就是穿帮啊！从来没有想过自己能够来开演唱会的人。那有没有谁是第一次来到鸟巢的？哇，这么多朋友，谢谢你们把我带到了这么多可能的舞台，谢谢你们。08年奥运的时候，当时的你在干什么呀？当时我就觉得，哇，我要是能够在北京欢迎你里面唱一句，那得多厉害呀！还有一个最美好的事情，当年奥运会开幕式的殷绍刚老师，也是我们今天演唱会的音响总监。